医师，打呼除了很吵杂之外，它还会造成我们生活上的什么困扰呢？有可不少哦。打呼除了比较吵杂恼人之外呢，它会影响我们日常生活，让我们的注意力跟记忆力都变得比较差，影响一些生活的机能。那另外，长期的打呼睡不好，也会让我们的情绪变得比较暴躁易怒、不稳定，甚至是陷入忧郁的心情。那另外，长期打呼，晚上睡眠品质不好，也会让我们的慢性病增加，包括血压会偏高，心脏病、心律不整，这些也甚至造成脑中风或心肌梗塞的风险，也比一般人来得高。原来是这样。那如果我情绪不稳的时候，我就赶快找医师检查了。是的，及早就医哦，检查出来赶快治疗。